好，接下来我想把我成为 YouTuber 之后的这7个月里面的心得，还有一些经历分享给大家啦。哪一天是开始得到了收入？收入又是怎样算的？然后几时开始？然后收入多少？我都会公布给大家知道啦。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 我是 Alan。近期呢，我的 YouTube 频道出影片的速度有些的慢了，但是我想在这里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这个 YouTube 频道，我依然还会再拍。No！ 然后今天我拍这个影片的主要目的呢，是因为我之前有在我的 YouTube 频道的交流圈那里，我有发过一个贴，就是要把我成为 YouTuber 之后的一些心得分享给大家。不知不觉我的频道已经达到了6000的关注者啦，也要在这里谢谢大家一路来的支持。虽然讲不是非常的成功，非常的多，希望以后会更好的，就要靠你们啦。然后接下来我想把我成为 YouTuber 之后的这7个月里面的心得，还有一些经历分享给大家啦。哪一天是开始得到了收入？收入又是怎样算的？然后几时开始？然后收入多少？我都会公布给大家知道啦。我相信很多人都会好奇问，YouTuber 到底要怎样开始？要有怎样的一个条件才可以成为真正的 YouTuber？ 而要成为这个 YouTuber 呢，有2个条件啦。这2个条件对一个新的 YouTuber 来说是一个挑战来的，因为还有一点的难度。而条件1呢，就是你的频道必须要有1000个关注者，它才可以算是通过第1个条件。条件2呢，就是你的影片必须要累积4000个小时，你才可以通过第2个条件啦。这4000个小时，也就是说，你这10分钟的影片必须要让你的观众看好，从头看到尾，总共要看24000次，你才可以过关。当然，也不是说要你用1集的 video 来累积完这所有的观看次数，还有观看量啦。你可以分为10个影片、20个影片，甚至更多的来累积。但是限期只有1年，这2个条件限期一过了，那就算是不合格啦。当然，在你还没有开始这2个条件的时候，你必须要有一个 YouTube account。当你完成了这2个条件之后，它会要求你到 Google AdSense 把你的 YouTube 这个频道注册在它的 Google AdSense 里面啦。也就是说，当你完成这2个条件过后， YouTube 会审核你的频道是否是真实的，然后你的影片内容又是怎样的，是否符合他们的要求。当你完成 YouTube 给你的2个条件之后，你也被审核成功了，在 Google AdSense 填了你的个人资料，还有一些的银行资料用来转账的。你填完了这些资料之后，然后还会发一封信给你啦，也就是这封。然后它里面呢不是支票来的，它是一组6个数字的号码。这个是用来验证你的住家地址是否是正确的。然后我等这封信也用了蛮久的一段时间才得到，导致我因为还没有得到收入的关系，我也迟分享了这个影片给大家。我的 YouTube 频道呢，我是在3月开始的，我在6月的时候完成了2个条件。而这个审核时间到底要用多久？每个人都会不一样。我的频道用了1个星期的时间来审核，审核了之后，我就可以正式得到了收入啦。而这个收入到底是怎么算呢？它其实是个广告收入，也就是说，当你被审核成功了之后，你正式成为了他的合伙人，你就可以把你的影片植入一些广告来得取收益啦。每一个影片的收入都会不一样，而这个收入到底是怎么计算的呢？它是以 CPM 来计算。CPM 是什么？ CPM 是 Cost per Mile。也就是说，广告商愿意以多少的价钱来让你每1000个关注者，你可以得到多少的广告收入啦。这个广告收入呢，还是看你的视频内容，你的视频内容是关于到一些生意的，有金钱上关系的，又或者是一些的知识型的内容，你的 CPM 会比较高，广告商会愿意以比较高的价钱来让你植入那个广告啦。同时呢，你的影片的语言还有你的国家都会关系到你的 CPM 啦。也就是说，你的国家也是以英语为主的话，你的 CPM 也会高一些啦。说到了这里，相信大家对 CPM 也有一点的了解了。接下来我想跟大家讲的是 RPM 啦。CPM 是每1000次广告商给我们的广告收入，而 RPM 又是什么呢？举个例子，我现在的 CPM 每1000次观看量，我有2.2左右美金，而我的 RPM 呢，就是我会让 YouTube 抽取我的45%的收入，剩余的就是我拿的那个广告收入啦。就是说我只可以得到每1000次有1.3左右美金的广告收入啦。
我刚刚说到的不同国家有不同的收入，你们可以参考这个图啦。相信你们也看到了，我在这些国家里面所得到的广告收入是怎样的啦。目前你们也看到了，我在马来西亚是拿到了每1000次有1.45美金，意大利2.75美金，香港有3.23美金，台湾有3.27美金，新加坡有3.84美金，然后美国有6.42美金。当然，我在这边里面最高的是澳大利亚，有7.07美金每1000次。其实呢，在这些国家我占最多的是马来西亚啦，马来西亚我占了85.7的观看次数啦。所以刚刚以上那一些很高价钱的，其实一点都跟我没关系的，一点都跟我没关系的。接下来我会分享另外一张图啦，这一张图呢是关于到我在哪一个国家的观看次数是比较多的。当然你们也看到了，马来西亚我是占了80多%的，其他的是新加坡、台湾、美国、香港等等等的。所以如果美国的观众你是占比较多的话，你会得到比较高的广告收入啦。好啦，说到这里，大家应该都大概了解了这个 YouTube 到底是怎样赚钱的，然后是怎样计算这个价钱啦。现在我想公布一下我在这7个月里面我得到的收入是多少，还有我是几时开始得到收入的啦。我是在6月的时候我完成了审核之后，我所有的影片都会得到广告收入，所以我会用1个月的时间来累积，就是说1个月还会出粮一次，你的广告收入必须要在单月里面超过100美金，你才可以提出这个广告收入啦。当然我在这1个月里面我是没有成功超过这个100美金，所以他把我在7月所累积的收入累积到8月，然后我在8月的时候呢，我累积了130或40左右的美金，也就是说我在马币得到了717令吉啦。在之后呢，你所有的这些影片它都会陆续的在累积，也就是下个月有多少个人看，它又会在计算观看人数，还有你的 RPM 啦。所以你每个月都会有一些的被动收入，你的影片越多，观看次数越多人看，你的 RPM 越高，当然你的收入也会跟着更高啦。最后呢，我想在这个影片里面回答下大家所想问到我的问题啦，就是有的人问我 YouTuber 到底好赚没有？其实他很注重你拍出来的影片，你的影片内容是关于到什么啦。如果你的内容好像是说生意那一种，是当然非常高，它是比较容易让你看到收入啦。当然做 YouTuber 也是要看你的兴趣，如果你对那个兴趣不强烈的话，你是没有那么大的那个恒心来维持的。我个人觉得啦，做 YouTuber 最重要有那个恒心，它非常的刺脑，你需要想不同的 content， 最重要你可以吸引到你的观众，还有你的观看量啦。你的这些高，自然你的收入也会高，这些都是需要时间去累积的。然后还有的会问做 YouTuber 到底要准备些什么，要怎样开始啊？其实呢，要成为 YouTuber 很简单罢了，你只需要有一架手机，你就可以拍片、剪接，然后上载影片了啦。如果你有比较高的预算，你当然也可以购买相机，或者是小型的运动相机也是可以，看你拍的影片是怎样的。如果你常拍的影片是一些 vlog 的话，我建议你是买比较小架的运动相机，好像 GoPro 那些相机那么小架就可以了啦。因为当你拍 vlog 的时候，你拿着那些相机久了，那个相机就算是轻，对你来说久了过后，你的手是非常累的。所以说，你的相机越轻是越好的啦。当然也是要看你们的 budget 啦，因为相机器材这些也是不便宜的。如果你想提升你的影片的质量，当然你也是需要买麦，也是要花一些钱，这也是难免的啦。就看你们个人啦。这集影片里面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个人的一些心得啦，所以如果你们正在考虑着加入这个 YouTube 行业的话，你们加油啦！同时呢，我还想在这里分享一个福利给大家，分享一个福利给正在想做 YouTube 或者是想制造影片的朋友们。这个福利呢，就是我将会免费送出一些的素材给大家啦。这些素材是一些我们 YouTuber 常用的背景音乐，所有的素材我都会放在一个 Google Drive 里面。分享给你们下载啦。不过在还没有发这个 link 的时候，我有一个小的要求，只要你们订阅了我的 YouTube channel， 还有我的 Facebook page， 还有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你们都做了这3个，你们可以截图到我的任何一个可以 inbox 我的地方。当我收到你们的讯息之后，我就会发那个链接给你们。为了方便你们，我的 Facebook page 还有我的 Instagram 的链接，我都会放在我的以下 description 那里，你们按进去关注啦。在这里也再次谢谢你们的支持。
至于如果不适合这些素材的朋友们，我之后也是会想一些比较适合大众的、更多的、更好的福利再分享给你们啦，就当做一个 giveaway， 这是一个小小心意啊。好了，今天我的影片大概就到这里啦。如果有学到什么东西的话，记得别吝啬你们的赞啊，还有分享、订阅。如果接下来你们还想看怎样的影片，欢迎也到以下留言告诉我你们想看怎样的影片，我会尽我能力一期一期的分享给你们啦。这样的话，我们就下一期影片见的啦，记得到以下留言哦。Oh no!